啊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那是我咳嗽。嗯，哎，哎，这个信息啊，这个信息实际上是我们在那个球上面，像球一样的栈道上面，应该是不是叫栈道？这个像球一样的，像断头球一样的，在那边的时候，他们还向我们吹气，嘴巴啊，外星人呢，表示要让我们知道他们正在面对面，他们头伸过来面对面呢，让嘴巴里吹气啊。我不知道你在那边有没有咳嗽？没有吧？没有。啊，对啊，现在就补当时的事情了。现在对补成当时的场景了。再补呢，所以说我头顶呢痛，耳朵也痛，就开始痛了啊。他说是现在就是补当时的，因为我怕我当时就给到我这个痛的话，我开车的时候会发慌啊，或者没耐心，一发慌以后就不愿意在那边待的时间长了。所以什么症状都没给我，今天就安安心心在那边待了好长时间。不然的话又痛又冷的话，我肯定就早就跑了。好，就这样啊。